中国人为什么没有安全感？李成鹏。一天早晨，格里高尔从睡梦中醒来，发现自己变成了一只巨大的甲虫。他仰面躺着，坚硬的甲壳抵着床板，抬头看了看，发现自己有许多只腿在眼前舞动。天哪，我出了什么事儿了？一天早晨，王爱国从睡梦中醒来，发现自己手机变成一个巨大的红马，他仰面躺着，冷汗打湿床单，抬头看了看，许多根棉签在眼前舞动。天哪，我出了什么事儿了？每一个中国人都可能在某一天早晨遭遇卡夫卡变形记，你忽然就发现自己不再是正常人类，坐不成火车，上不了班，出不成差，被封楼里，甚至关进方舱。起因不过是你曾路过一个菜市场，或存了笔钱在快爆雷的河南村镇银行。用红码解仿真是一大天才发明，健康码就变成了思想码。更天才的是，有些王爱国并没有开始维权，可因为他有这么个思想隐患，就被打上了红码，坐着动车，整列火车忽然静止，被拉到一个鸟不拉屎的地方。有人用林冲脸上刺字来比喻红码，以免他跑去上访高太尉。您乐观了，林冲毕竟杀了人，我们的红码故事就像汤姆·克鲁斯演的《少数派报告》，你没有犯罪，但你存在犯罪的可能，因此你已经是罪犯。别装外宾，自健康码问世那一刻就必然变成思想码、预防犯罪码、自甘被割码、禁止真话码。去年有个不听话的律师坚持出庭辩护，出门之前发现手机变成了红码。今年福建有个林先生想讨个说法，刚上火车就变成红码，被相关人员瞬移回了老家。大家都知道的最新事情，郑州几百个业主投诉楼盘资金违规迟迟不交房，商量一起维权，忽然间集体变成了红码。这些人写了保证书，表示不再无理取闹，毫无廉耻地维护自己的权益，思想有所转变，红码才转回绿码。你说中国人还有没有安全感？战狼说，中国人的安全感世界第一，美国人根本享受不到我们半夜出去撸串的快乐，然后就唐山了。最恶毒的语言也无法表达对那伙暴徒的诅咒，最悲伤的词汇也无法形容对这个女孩的同情。她才19岁，那四分多钟就是地狱般的四分多钟，即使隔着屏幕也能感受到陷入无底深渊般的绝望。第一个发出视频的小伙说，他听到女孩在求饶，别打了，受伤了，可仍然被拖行踩踏，啤酒瓶砸，劝架的女孩后脑勺砸在台阶上，砰的一声，以及拖进小巷后，也许永不可能知道的秘密。如果你再说中国人的安全感，我只好指着唐山的方向。100年前，伟大的唐山人，共产党早期领袖李大钊老师，在《论妇女解放》有个振聋发聩的宣言，有了妇女解放，真正的 democracy 才能实现，没有妇女平权的社会，就将是一个半身不遂的社会。社会是否半身不遂了，我不知道，我只关心那个女孩，希望她不要。中国人没有了深夜撸串的安全感，有人说这是因为男人太怂，不敢见义勇为，有人说别口炮，见义勇为会被定性互殴，双方交战互骂傻逼。看，派出所还没有定性为互殴，人民和人民先互殴起来了。所以有关部门是非常智慧的，大家耗费精力互证对方傻逼，就没工夫研究真正的问题了。女孩被打已经8天，你并不知道更多的信息，
专家的伤情鉴定，受害者家属的声音，媒体的深度跟进，那阵惨叫之后发生了什么？为什么当地人要去献花？一切跟女孩被拖入小巷后一样，什么都不知道，不见了。只剩下确实为这个国家操碎了心的两伙人民在内卷，到底该见义勇为还是先保护好自己？为什么中国人没有安全感？这就是原因之一。你失去安全感，因为你首先失去了真相。很久以来，我们已不能为一个问题进行严肃而有含金量的讨论，反倒有个固定程序。事件爆出，各界愤怒谴责，有关部门表示严肃查处，绝不包庇纵容，真相被捂，记者被驱被打，各种删贴封号，被巧妙带节奏，一群好心人互骂傻逼，各搬起理论，胸口碎大石，下一个轮回。可是中国人真的失去了勇敢吗？2015年，四川江安中华武校的小郭在大巴上见一名色狼骚扰女孩，出于见义勇为，小郭上前制止，搏斗中踢倒色狼致其受伤，法院就以故意伤害罪判处小郭有期徒刑2年半，赔偿157173.76元。2018年，哈尔滨人赵宇听到女子喊强奸救命，冲过去见一男子掐着她脖子并使劲殴打，赵宇拽开男子反被殴打，还被抓住手指，为了挣脱，赵宇踢向该男子。3天后，正在医院陪同临产妻子的赵宇被警方当着妻子的面以故意伤害罪抓进了看守所。2014年，深圳大学生小图在路上见一色狼对女生上下其手，在制止过程中踢伤色狼，小图被刑事拘留14天，色狼因有伤免于拘留。同一年，吴伟清好心扶老人却被讹诈，为自证清白只好跳河自尽。虽然后来有录音证明吴伟清是冤枉的，但人死不能复生。2019年，河南的小王为保护被猥亵的女同学，先挨一拳的情况下还击一拳，致对方鼻子骨折，小王就被羁押37天，之后被迫退学。2020年，17岁女生在商场被袭胸，同行男生追击中致使色狼摔倒受伤，被要求赔偿20万元。几天后，警方以故意伤害罪刑拘了男生。同一年，昆明的苏磊抓超市惯偷致其轻伤，被刑拘3个月。苏磊患有血液病，希望提前释放，警方说他必须请求小偷谅解并赔付6.6万元。苏磊只好请求小偷原谅，才走出了看守所。你说中国到底有没有人见义勇为？你说谁让中国人没安全感？有人说，即使不敢打，大喊一声吓跑歹徒总是可以的吧。如果我们不是鱼，该记得湖北天门一个老总见一群城管暴打村民，他都没喊，只是悄悄拍摄，就被城管围殴致死。官方最后结论，他死于冠心病发作。这个地方连报警都是要引火烧身的，比如内蒙的呼格吉勒图，18岁的他和朋友吃完饭回厂，发现有个女性死了，出于见义勇为赶紧跑去报警，结果警察认为他就是凶手，一通刑讯逼供，枪毙他时正是夏天，太阳刺眼，总共开了2枪，第一枪没打死，年轻的他生命力很顽强，身体还在动，就从后脑勺又补了一枪才断气。中国是从来都不缺见义勇为者的，他们鲜亮的血悄悄地浸于地下泥土，消散在黑暗里，你只是没注意到或不小心忘记了。我之所以提醒，是不想让曾经热血仗义的他们像不值一提的蝼蚁被踩在污泥里。他们之中也有运气好的，过段时间就从里面出来了，希望你能送束鲜花过去。所以，我并不同意专家
中国缺乏对见义勇为的激励机制这么不专业的说法，不是不激励，而是在严惩。拿着津贴的专家就别跟个绿色大保健按摩师似的，知道什么点该碰，什么忌点坚决不碰，既赚了中费，又坚持了正能量，还不如网友们引用那句侠以武犯禁。这是司马迁在《游侠列传序》引用韩非子的一句话，整句是儒以文乱法，侠以武犯禁，书生总爱写文章搅乱王法，侠客总用武功挑战禁忌。这可能是历代统治者达成的最大共识了。流氓们欺辱百姓，虽让街市不那么好看，但总好过屌丝们拥有武力。开始他们敢保护妇女，一时兴起要是再保护点别的，所以可以让一部分人先富起来，但千万不可让一部分人先强起来，千万不可让一部分人看文章先明白起来。具体做法，淡化系统性腐败，宣传雷霆行动，专项打黑，形成同仇敌忾的效果，再树立起崇高的个人道德标杆，让一部分人民站在道德高地，特别气愤地谴责另一部分人民。我很好奇，什么时候维护市民深夜安全的职责不交给警方，而是交给碰巧在同一家店里卤串的人了，自动默认警方免责吗？所以这里并不缺乏见义勇为者，却有太多的见义勇为者。他们精明知道谁敢惹，谁不该惹。有人去骂烧烤店老板娘，怒斥快60岁的老太太劝架时长不够，一度还背着手，这是姿势不对。还有人跑去已被关掉的店门口撒尿，他们为什么不敢去陈某志家门口撒尿？因为怕哪天有小弟来报复。还有跑去 boy 时装的直播间骂主播女孩的，因为这是暴徒行凶时穿的衣服。你该明白为什么中国人没有安全感了，不仅因为有暴徒，还因为有暴徒。到底该用法治来保护市民，还是靠路人甲的个人道德？究竟该用法律来治理社会，还是用一本热血奔张的《游侠列传》进行人间撸串指南？本来不想写这篇文章的，一是因为已经找不到公号发表了，再就是最近发生了太多的事，离奇中透着邪恶，邪恶中透着神秘，把我整抑郁了。本以为没有比西安更不人性的，后来发现还有上海。本以为没有比长沙学生楼倒塌更猝不及防的，后来发现还有重庆交警当街开枪杀人。本以为丰县太邪恶了，现在发现还有大唐山。写来写去像在比烂，像一场无尽头的轮回。我之所以写，是因为唐山和河南真是最恐怖的一个对比。8天了，你根本不知道唐山女孩任何一点信息，但河南一秒钟就精准掌握你全部数据，你在哪儿订了哪天的火车票，想去干什么，有没有买杜蕾斯。你知道的是让你知道的，你不知道的永远不会知道，你只是虚拟中的一个程序。你说你有没有安全感？刚在群里这么一问，飞来无数的留言。没安全感，没安全感加一，怎么会有安全感？安全感是什么？怕菜水果有毒，怕出门被电动车撞，怕桥塌了火车脱轨，怕飞机掉下来，随时看手机，怕红码了被隔离，连打都没打过疫苗都不敢跟人说。生意差，疫情管控，客户整破产了，政府工程回不了款，房贷车贷断供了，每个月要还房贷车贷，信用卡还要供孩子，随时担心没订单没生意或风控，哪有安全感？虽然比以前更努力。家人住院了，每天不知道要出示多少健康码核酸，还要写承诺书，每天觉得头上悬着一口大锅，不知道哪天掉下来，每天都很纠结。吃的喝的食品安全问题，恨不得各种补齐化学课的节奏，生个孩子担心钱够不够读好点的学校，如果异地还要担心爷爷奶奶带的好不好，爷爷奶奶生病心中默念祈祷一定是小毛病，我妹妹失去
做了半辈子的工作，交了1300，再加学家证，就是月嫂、收纳、保洁之类。当初一起干事情的朋友年初关了厂，到别人厂子里打工去了，更不要说红马不付钱的银行、青龙白虎的拳脚，因封号而被好友质疑的痛苦，退休金的将来可否兑付，说不完的消诉与愤怒、无奈，何来安全感？在朋友圈我看到最具科学精神的人生对话是，如果生活的痛苦值最轻的是零，最痛苦是十，我应该是派。什么派？对，痛苦值不大，可是无限循环，没完没了。昨天看到有个刚出生36天的婴儿患了肠梗阻，因为没有核酸证明，屎尿都从嘴里鼻腔里涌出来，但医院就是不给进 ICU， 最后死在方舱。这个婴儿的母亲用1年时间写了文字发在微博，随手摘一些：终于梦见你了，梦见你说谢谢，你在笑，多来几次我的梦里吧。昨天去医院退费，看着那条抱着你进去又出来的路，好像回到了那天，胸口好疼好堵。我们尽量不要去想你，或者聊一些你在回来的时候要准备些什么，不敢去想你的样子，但又害怕会忘记你的样子和声音。爸爸会问我，你在回来的时候会不会长得跟之前一样？我说会的。最近雨下得特别频繁，让我想起你出生后第一场雨的夜晚。这个月最后一天你就百天了，满月的时候我和爸爸还在商量去哪儿给你办百天。很久没看你了，今天还是没忍住看了那些视频，仅是这些已经让我难过到不行，难以想象去取证那天看到方舱的监控视频我会怎样。好想你快回来。今天中元节，我偷偷联系东岳庙的道长为你做超度，不知道这种节日集体超度是不是足够，但妈妈希望无论你在哪儿都好好的。突然大哭吓到了老曹，特别敏感，旁人不经意的一句话就触碰到了我。我对每个人都好，对世界充满善意，为什么还要这样？还是不行。去医院看到那天晚上带你抽血的窗口，去奶奶家看到你待了一小会儿的房间，不敢想你呀。梦到你回来了，那些想要一跃而下的瞬间和无数个失眠的夜晚，那些想念又偷偷藏起来的照片，突如其来的泪流满面，是那些以为可以被治愈的人看不见也想不到的艰难。反正这个世界的无情和绝望都已经彻底体验过。以上就是那个母亲的自言自语，一次小小的疾病，一个婴儿的早夭，你说母亲有没有安全感？对了，医院是被定了医疗事故的，但最后鉴定上有一行字，家长负主要责任，也不知是不是谣言。这两年中国人过得太快了，像只过了2天，许巍在2天里唱，我只有2天，一天用来出生，一天用来死亡。中国人到底有没有安全感？给你讲个笑话，你别哭哈。唐山市公安局连续5年被评为河北省优秀公安基层单位，去年12月4日还被全国妇联纳入全国维护妇女儿童权益先进集体获奖名单。人们注意到，目前3个排队最火热的地方，上海的银行、唐山的公安局、米地大使馆。李成鹏，2022年6月18日。